马杜罗被美国行动抓捕，并被带到美国境内。这件事对美股的影响不在于它有多戏剧化，而在于它把一个长期被市场当作边缘噪音的变量，突然变成了可进入资产定价体系的硬约束。多家媒体与研究机构的描述都指向同一个事实：美国在1月初发动行动，将马杜罗与其妻代理委内瑞拉，并在纽约面临联邦指控。同时，美国内部围绕接下来怎么处理委内瑞拉出现不同表述，有人强调将暂时接管美运行，也有人强调不会直接治理，但会通过封锁与石油政策施压。市场不会用道德或立场来定价，它只会问3个问题：第一，能源供给格局是否被重写；第二，地缘风险溢价如何回归；第三，哪些行业的现金流和成本结构会被迫重新估值。把这3件事讲清楚，就能理解美股接下来最可能的波动方向与行业分化。先说能源，因为这是最快进入价格的渠道。委内瑞拉的意义不在 GDP， 而在于它是全球重油体系的关键拼图。过去几年因制裁与投资不足，委内瑞拉出口大幅收缩，后来在特定豁免与灰色贸易中部分恢复。路透的梳理显示，委内瑞拉出口在制裁下曾趋近于0，后在豁免与变化中恢复到一定规模，例如2024年、2025年前10个月的量级。而美国政策变化与行动将再度改变这一轨迹，这意味着油价的方向并不是唯一焦点，更关键的是重油流向、炼化利润与区域价差会如何变化。在这种结构里，最容易被外行误判的一点是，事件发生后，很多人会条件反射地喊油价大涨，能源股全面利好。现实更复杂。如果市场相信美国将推动委内瑞拉石油体系恢复，并把重油重新导入对口的炼化系统，那么长期供给预期反而可能压低油价的风险溢价。但短期由于冲突、制裁与运输不确定性，油价与炼化价差又可能上跳，波动放大。也就是说，真正受益的往往不是所有产油商，而是处在产业链不同位置的公司出现分化。炼油，尤其是重油适配强的炼厂，与部分贸易物流环节可能阶段性占优，而上游勘探开发的估值未必线性受益。路透也点出了一个直接结论：美国炼油商相对受益，而某些依赖委内瑞拉重油的海外竞争者可能受损。接下来是行业层面的第2圈波纹：能源服务、管道、港口与工程承包。就算政策口径倾向重建油业，现实仍是委内瑞拉油田管线炼厂的基础设施长期失修，恢复产能需要资本、设备、技术与人员。洛杉矶时报就强调，重振油业面临巨大障碍，意味着时间与执行会成为最重要的变量。因此，美股里与油气工程、设备维护、油服相关的公司，可能因为未来订单想象空间获得阶段性重估。但这种重估能否持续，要看美国政策是否从宣示转为可执行的合同与资本开支。再往外一层是风险溢价对整个美股风格的影响。马杜罗被抓捕这类事件本质上提高了一个信号：美国愿意在西半球用更激进方式处理安全与资源问题。无论支持或反对，这都会让全球投资者重新评估规则的可预期性。华盛顿邮报的报道提到，该行动引发国际法争议，但在司法层面可能并不阻碍起诉推进。资本市场最关心的是，当规则变得更难预测，对远期现金流的折现率会提高，这往往意味着短期内高估值成长板块不是基本面变差，而是折现率变化，更容易出现波动。而现金流更稳、定价权更强的板块更能扛住风险偏好波动。由此可以推导出受影响行业的清单，但必须强调，这不是推荐买卖，只是结构推演。第一类，炼油与成品油链条。逻辑已经说过，重油结构变化加区域价差变化，可能让炼化利润阶段性改善或波动扩大。受影响的不止炼油厂本身，还包括成品油、分销、储运、港口与部分化工裂解链条。第二类，航空、航运与运输，他们对燃料成本高度敏感，
油价上冲会挤压利润，但若中长期供给预期压低油价中枢，航空与运输又可能受益。关键是波动率上升会迫使企业更依赖对冲，成本管理难度提升。第三类，国防军工与安全产业。一旦地缘对抗升级并被认为具有持续性，国防预算与情报安全系统的需求通常上升。更现实的是，不只是传统军工，网络安全、情报分析、监控与关键基础设施防护也会被重新强调。注意，这一链条的受益往往不是立刻爆发，而是订单能见度提高，估值更愿意给溢价。第四类，黄金与部分大宗商品相关资产，当不确定性上升，避险需求抬头，黄金往往受益。但它同时与实际利率与美元强弱纠缠，因此不是单因子。更稳健的说法是，事件提高了避险配置的必要性，对金属与相关矿业股可能形成阶段性支撑。第五类，大型金融机构保险与再保险，风险溢价上升时，保险定价与再保险成本会变化，市场波动扩大也会改变交易与对冲需求。对银行而言，更重要的是跨境敞口与新兴市场风险偏好变化。这里不是说一定利空或利好，而是波动率结构变化带来再定价。第六类，与制裁合规、能源贸易相关的软件与服务。美国财政部在马杜罗政权相关的制裁与规避问题上，近期也有动作。例如，针对制裁规避的贸易商，以及伊朗、委内瑞拉相关交易的制裁。在更严格或更复杂的制裁执行环境下，合规、贸易、金融与风控工具的需求上升，这属于慢变量，但往往更持久。最后，把所有影响收束成最关键的观察框架。这不是一个一天就能定方向的事件，而是一串路径选择的开端。现在至少存在3种市场要反复定价的情景分叉。其一，快速过渡，相对稳定。美国推动某种过渡安排，能源体系逐步恢复，出口路径更清晰，结果可能是油价风险溢价下降，炼化与工程链条受益，市场风险偏好回升。其二，长期动荡、内战或碎片化，政治真空扩大，安全恶化，油田与港口受威胁，结果更偏向油价上冲，避险走强，风险资产波动加大，航空运输承压，防务安全受益更明显。其三，更强封锁与制裁重构。美国不直接治理，但用封锁与石油政策持续施压，这在报道与表态中被提及。结果是贸易路径改变，合规成本上升，区域价差与航运保险变化，产业链出现更复杂的赢家与输家。对美股投资者而言，最理性的态度不是追新闻，而是盯可验证指标。委内瑞拉原油出口与流向，美国政策在豁免、封锁美合同层面的落地，油价与炼化价差的结构变化，以及波动率与风险偏好是否持续抬升。只要这些指标没有形成一致方向，就不应把它当作单一交易信号，而应当把它当作宏观风险环境的再校准。欢迎在评论区讨论，这件事最重要的不是立场，而是你认为未来6个月最值得盯的一个指标是什么？是委内瑞拉出口的恢复路径，还是油价风险溢价，还是美股风险偏好与波动率？